大家好，我是手艺人。这是广东汕头的一位粉丝寄来一个旧茶盘，说他的茶盘底部不平，还有边上雕花花里胡哨不好清理，叫我帮他改一个方正简约好用的茶盘。行，今天就按粉丝改一个简约好用的茶盘。给我一个安静的角落，避开所有眼光的探索，寂寞是我唯